从国内摇人过来给保罗大叔做一顿好吃的。我发现我现在喜欢吃的都是我小时候不喜欢吃的。小时候不喜欢吃饺子，现在呢特别想吃饺子。小时候不喜欢吃羊肉，现在最爱吃的就是羊肉。你一个歌手，你怎么做饭这么好吃？不会做饭的歌手不是好司机，这是俗话。欧洲羊肉怎么样？肯定不如内蒙羊肉。这话说的没错，欧洲的羊肉呀，的确不如国内内蒙、新疆的羊肉好吃。我这哥们儿呀是内蒙人，从小呢吃着羊肉，唱着长调，骑着大马长大的。曾经呢是一名优秀的草原歌手，现在呢迷恋上了玩短视频。别人玩短视频是为了赚钱，这哥们儿玩短视频赔钱、赔精力、赔时间，还得给人家做饭。去了趟中国超市，基本上什么都有，韭菜，特别喜欢吃韭菜，然后这个辛拉面、豆腐，还有点调料呀什么的，基本上都能买得着。这些年在阿尔卑斯山呀，偶尔呢我也会做饭，但是我做的饭呀，基本上都是家常菜，炒个土豆丝呀，炒个白菜呀，炒个蘑菇什么的，顶多了炖个排骨，配点米饭吃。我老婆他们这一家人呢，整体上来讲吃的非常清淡，而且吃的相对比较健康一些。他们不愿意把食物呢过度的烹饪。老衲做的这样的美食啊，对于我来说呢，真的是家的味道，那真的是享受。但是对于大多数的老外来说呢，就是尝一尝。这个世界上各个地方都有各个地方的美食。如果再让我天天每天吃土豆，每天吃玉米糊的话，我是真的要抑郁了。但是人家保罗大叔，人家艾米丽奶奶吃了一辈子，还是开开心心的，健健康康的。别人出门行李里边装点衣服呀，装点鞋呀，装点日用的东西，这哥们儿出国背着一个高压锅，就是他。在我们这个家里边呀，保罗大叔呢是一个愿意尝试新鲜事物的人，而我丈母娘呢比较固执，她基本上只吃她自己做的东西，而她做的那些东西，我这几年啊是真的吃不下去了。我们从山顶上搬到山下边来，有一部分的原因啊，就是实在是吃不在一块儿。我对美食啊其实没有特别高的要求，就吃点热的，吃点米饭，吃点面，尤其是面食特别喜欢。阿尔卑斯山人呢是以土豆、干面包为主食，还有就是如果我跟我丈母娘他们住在一起的话，我丈母娘每天做饭的压力太大，因为她知道我不喜欢。我呢也可以做饭，但是人家又不喜欢油烟，所以长期这样下去那肯定会得有点矛盾啊。像我跟我老婆这样的跨国婚姻啊，没有任何文化上的冲突，唯独呢在饮食上多少有一点点的分歧。不过这一切都还好，都是在可协调范围之内。您看我这哥们儿从这内蒙古大草原打着飞的来欧洲，专门为做一顿炖羊肉，炒个韭菜炒鸡蛋。即使是在阿尔卑斯山，如果特别想吃什么的话，也是可以基本解决的。朋友们，这炖羊肉啊是真香，我不说的话，你们肯定不知道我是在阿尔卑斯山。这跟国内完全没啥区别。看看保罗大叔什么都吃，什么都想尝试一下，大家再看看我丈母娘，坚持只吃生菜。这个东西啊其实真的无所谓，自己有自己的爱好，自己有自己的饮食，我们没有必要强迫别人去欣赏或者去适应我们的饮食。愿意尝一尝吃一口，不愿意尝呢吃你爱吃的东西。饮食这个东西没有第一，没有第二，自己喜欢的就是好的，自己觉得健康的那就是好的。今天是真的吃美了，不想家了。